我是洪康，今天要进行的是要命危机。咳嗽啊，是那个医生最怕处理的一种呼吸道的疾病。为什么？因为第一个很难治疗，第二个它可能是其他严重的疾病的征兆。到底什么征兆呢？待会告诉你。先介绍3位医药专家。再来就是这个终于有驾照的麻衣。好，接下来这个要单歌大家一下哈，这个晋升为歌手的王思佳。最新专辑是吧？对，帅汉哥，帅哦。哎呦，他电影啊，是，这个主打歌叫做888，你别给他扒了呀！由于是电音，我们就没有办法在那边为您演唱。那很累，因为我还在旁边叮。如果你会有玩回到你店里面的感觉。哎，希望这样。好，谢谢。接下来这位陈志远，大家好，大家好。马上进行要命调查时间。今天的要命重症公布之前呢，进行这个调查。电机朋友不妨也可以加入我们，仔细听这2个问题。你最近曾经干咳过吗？有的请举手。这个一定有啊，干咳是没有干咳就是干咳这样，就是一口老。好 ，Q2， 你有半夜喘不过气的经验吗？通常会啊，这个哎，生气不算哦。生气不算。气到，半夜喘不过气。3、4点的时候很痛苦。3、4点的时候，这是卡到音哦。睡到一半。好，如果你刚刚有这2个症状的话呢，马上来看看我们的要命微电影。这个你可能是会在我们微电影里面其中的一位哦。来，请看。老板，哎，我要2箱蜜水梨，帮我搬到车上好不好？好，没问题，马上放你手里。客人一次买了这么多水果，说什么也要快速处理，才能满足顾客的需求。但是，他突然咳了起来，那是一种无力的干咳。奇怪，是感冒了吗？过年前生意正忙，就算是生病，阿发也抽不出时间去看医生。于是他就自己买成药吃，没多久，咳嗽的症状也减缓了。明天就要过年了，阿发趁下班时间赶快打扫自己家里，但是他的身体又出现异状。阿发又咳嗽了，但是这次不太一样，还伴随过去不曾有的喘气。3个月过去，潜伏的恶魔终于要伸出魔掌。阿发结束水果店的工作，拖着疲惫的身躯，准备上床睡觉。不知道为什么，他的呼吸非常困难。奇怪，胸口怎么这么不舒服？早一天去找医生看看好了。咳嗽也没好，身体又没力气，阿发到这个时刻才要去看医生，但为时已晚。阿爸，刚才有人骑机车撞到我们的货车了，要不要去看一下？怎么这样子？听到状况，阿发慌慌张张跑出来巡视。阿爸，怎么了？阿发突然一阵猛烈的咳嗽，像是要把5脏6腑都咳出来。阿爸。
阿发咳嗽一直停不下来，这一次还带着痰，甚至不能呼吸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诊断：二尖瓣闭锁不全。二尖瓣闭锁不全，是因为位在心脏里的二尖瓣，因为高血压的原因无法正常运作的疾病。此病会造成血液的逆流，让心脏衰竭，最坏的情况甚至会导致死亡。但是为何阿发明明是心脏病，却出现咳嗽的症状呢？其实有很多事情啊，就是说，我们节目也介绍过，就是很多症状不是你想象那样，可能咳嗽你永远不会想到心脏，对对不对？那这个长期的咳嗽会跟心脏疾病有一个牵连，是怎么回事啊？张华伦医师。对，其实那个咳嗽跟心脏之间，其实心肺的关系，他们两个是息息相关的。那影片中当中提到的这个真慢豹闭锁不全，这个其实我们比较熟悉的名称是二尖瓣闭锁不全。二尖瓣。对，二尖瓣闭锁不全，其实在我们女生里面很多人都有。女生啊？对，很多女生。我们像一颗简单的心脏，其实大家知道它有2个心房心室啊，左右心房跟左右心室。那心房心室怎么分开呢？就靠我们这个二尖瓣跟三尖瓣，它就好像我们房间里面，它是靠我们这个房门去把它隔开来了。所以我们这里讲到的这个二尖瓣的部分，它这个房间等于说这个房间这扇门没做好，或许位置不对，或许做太大了，或许做太小了，这房门关不紧嘛。当我心脏收缩的时候，理应我左边心脏心室的血应该流到我身体各个地方去。这时候他怎么办呢？他房门没做好，他就心脏的血液就回流了。那我打到全身血不够，对不对？所以别人心脏做一下功，我得做2下功。那长时间这样下来，我的心脏会不会累？会累，真的会累的，我会罢工，我会没力。这时候呢，他打出去就是打出去血液就越来越少。那打出去血液变少的状况之下，它寄居在心脏的血液就会变多，留在心房的血液也会变多。这时候你本来肺脏里面血管血应该回到我们的左心房的，这时候回不来了，塞车了。所以在这种状况之下的时候，我们肺脏里面血管的血液增多的时候，我们肺脏的压力就会升高了。我们讲的肺高压，这个压力升高的时候，我们肺脏里面的血管里面的水分就会渗透到我们肺脏里面来。渗透到我们肺脏里面来之后，我们肺部感受到这些水分痰液，这时候我们就会想咳嗽了。那算是肺积水？对，算是肺积水的一种。那这种要治疗是要开刀喽？对。如果说你的这个房门做的大小啊、size 啊、功能真的差太多，其实你是应该要开刀去矫正我们这个瓣膜的。那开心脏？开心脏是没错。听起来好现在有的是做那个猪的瓣膜，有的是人工的瓣膜，现在的是手术都做的还蛮成功的。但是并不是大部分其实都不会进到这么严重，所以一般的女生去检查出来，其实它是没症状的，就是你心脏功能跟你表现出来的症状是不相关的。会进到咳嗽，其实它已经所谓进入了我们说心脏衰竭的早期的症状会咳嗽，所以不止这个二尖瓣的问题。你所有心脏的问题，如果说你没控制好，进入到衰竭的程度的时候，其实它出现早期症状都是咳嗽。而且咳嗽太用力，其实会伤害颈部的动脉。对，就很多啪爆炸，很危险，太夸张了，这样影片好不好？很多人一直以为刚开始咳嗽就以为2个字感冒，好，对，一个人都会觉得我今天咳嗽可能是因为感冒引起，其实疑心给他抵烧，咳嗽原因很多。就一个妇人60岁，然后他就咳嗽咳了1个月，以为也感冒，有点点小小的不舒服啦，鼻塞流鼻水已经好了，但是还拖位就是咳嗽，可是他咳嗽都咳得很急，然后就咳，有一天就咳到整一个昏迷，因为他胸痛。脖子也痛，然后昏迷被送到医院去的时候，因为他咳嗽可能动作幅度太大，他那个颈动脉的我们后面有颈动脉嘛哈，颈动脉的那个血管剥离开来了，就其实那是真的很多人咳嗽咳到颈动脉剥离，也有人咳到腰椎受损，对，就或者是咳到那个
胸大肌撕裂伤的都有，所以在咳嗽的时候，尽可能现在就这样。你真的很好，办得到吗？是啊，那么 man 的人，然后你跟我这样咳，你再咳一次，哦，我感冒。就你尽可能的，尤其你本身有三高问题的人，或者糖尿病啊、高血压、高血脂，这些人你平常的血管就是一个很脆弱健康的状况，对，就很容易有这样子的一个。我说哎，干嘛这么多理？何必？医师，我有一次就不是咳嗽，是打喷嚏，然后我也是很大力，然后我就后面是背是凉的，然后那个卡到晕了。这样是不是也会影响啊？就太用力还是怎样？其实用力打喷嚏跟用力咳嗽，姿势不良都会造成一些。可是这没办法控制哎，你叫我说像康哥这样，可是好，这么行吗？你打喷嚏啊啾！你早上可是很咳嗽，没有办法，因为它是来的又急又猛，而且你知道常常咳到，你觉得你这个腹部这里面很痛哎，我也会。他咳到有腹肌耶。马姨咳嗽咳出腹肌到底怎么办到的？广告后告诉你。长期干咳会引发恐怖病症，就会半夜就会起来干咳，而且那个咳是咳很长，咳很久，就咳到眼泪都会出来。会，也有人